公子，我们的孩子没了。丫头，是我不好，是我不好。贺连心，你害死了我的孩子！是。我害死了他，孩子没了，但是我们还可以再有啊，不是吗？啊，孩子，你不是说我不配做母吗？那是气话，丫头，你怎么会听不出来？你知道我对你是真心的，真心。我做的最错的事，就是相信你和烈心有真心。你是不是对公子邸的每一个夫人都是真心？那你你现在对吕北义是真心的吗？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次。我说你对吕北义是真心的，贺连心。往事重重，皆成云烟。云消雨尽，恩断义绝。难道你不想看到我后悔莫及，看着我痛不欲生，看着我为了这一切付出代价吗？丫头，丫头，你醒醒！妹妹醒过来了。Thank you.